欢迎来到星星频道，请点击订阅并关注，获取最新资讯。临江仙豆瓣开分，仙侠剧又现6分魔咒。于正称豆瓣算个屁。荧幕上，白鹿饰演的仙子又一次为爱坠入凡尘。曾瞬息的仙君眉宇间凝着千年不变的深情，剑光流转，衣袂飘飘。云端宫殿里正上演着似曾相识的命定姻缘替身梗，误会、虐恋、牺牲，熟悉的配方熬成一锅名为临江仙的仙侠浓汤。直到豆瓣亮出那个微妙的数字 6.1 分，约7万人参与评分，近半数投给了3星。没有滔天的赞誉，也非彻底的贬斥，一个温吞的、居中的、带着点疲惫感的分数。有人愤愤不平，凭什么？那些精巧设计的悬疑伏笔，演员们稳定的发挥，特效虽不惊艳，却也绝不算5毛，它值得更高。海外评分网站 MBL 上 8.3 的分数被反复提及，成了这 6.1 分不合理的佐证。也有人嗤之以鼻， 6.1 给高了。老套的替身文学，流水线上生产的工业糖精。特效远未达预期，演员困在舒适圈里的表演，甚至有人冷言，若不是粉黑大战搅局，这分数怕是要跌穿5分。粉与黑的角力，却是这个夏天临江仙逃不开的注脚。剧集热度破万的当口，豆瓣短评区一夜之间涌进近万条1星差评，矛头直指热度注水。坊间传言，某当红女星的粉丝群体是主力军，粉丝们仓促应战，号召5星对冲，然而最终5星占比仅 7.6%， 杯水车薪。制作人于正坐不住了，他一贯的大嗓门响彻网络，直斥豆瓣评分公信力。豆瓣在我眼里就是个屁，将矛头对准粉圈恶臭行为。他底气十足地亮出成绩单，平台热度破万，广告商真金白银的认可商业上的成功，便是他心中最硬的道理。这底气临江仙却有几分？爱奇艺热度峰值破万的数字亮眼，只是这热度与口碑之间那道深深的裂痕，将粉丝特工剧的标签贴得更加醒目。若将临江仙放入坐标系，位置更显微妙。白鹿前作白月泛星豆瓣 5.9 分，此次 6.1 分算是小步挪移，却远谈不上突破。曾舜晞去年主演的《莲花楼好曲》8.5 分，口碑落差有如云泥。差不多同期的《折腰》6.4 分，也略胜一筹。在暑期档的修罗场里， 6.1 分只能算是勉力浮沉于中下游。这 6.1 分究竟照见了什么？它像一个战场遗迹，记录着粉丝与批评者的拉锯。但真正耐人寻味的是那高达 46.9% 的3星沉默者。他们既未狂热的打5星，也不屑于愤然投1星。他们或许看完了，甚至追完了，然后平静地给出一个尚可或还行的评价。这才是最普遍的观剧常态，一种带着疲惫的、有限的接受。仙侠剧积重难返的顾及，套路化的剧情模板，难以突破的演技瓶颈，时常露怯的特效水准，共同拉低了这个类型剧的口碑天花板。6.1 分成了这种创作乏力最直观的刻度。于正对豆瓣的炮轰，也撕开了评分公信力的旧伤疤。黑水军控分与粉丝刷分的指控不绝于耳，让数字本身也变得可疑。然而，当各方都在争夺评分话语权时，那沉默的、庞大的3星群体，或许才是更接近普通观众本。新的声音，他们没那么激动，也没那么多预设立场，只是觉得还行，也就那样。临江仙的 6.1 分，最终是市场情绪、创作瓶颈与粉圈争斗合力写下的判词。它证明了商业热度可以靠精准投喂达成，但大众广泛的、由衷的认可，却需要些不一样的东西。当仙侠剧还在批量生产着相似的悲欢，
当观众开始用3星表达一种温和的失望，创作者们是时候想想，云端之上的爱情传奇如何才能再次真正打动凡尘的心。